想这次在2月6号小年夜凌晨发生在高雄美浓地区规模6.6的一个地震，造成台南地区局部一个大的伤亡。那台南市政府跟中央立刻启动这样灾难紧急救援机制，所以我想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希望很快集合所有人的力量，在这样的一个局部局限的地区里面立刻启动协助。那也因为这么局部但是很大的伤亡，所以就出现了一个一般非常态之下的一个反应，也就是说，只有这个地区受到影响比较大，所以很多资源涌入，但是这样资源涌入当中的话，需要能够整合，希望在救灾的计划里面就要能够彼此有协调，而且是小灾难、大灾难当中大家就可以互相合作。那希望把这样的部分，包含精神医疗网与 UOC，包含这个中央与地方，那包含社区与受灾社区以外的社区连结，都能够把它一起拉进来。那希望能够尽快帮他们复原。在第二个，对于这样的一个心理救援里面，因为是局部，所以很多时候对灾民来讲，他会不好意思去跟别人说，因为在急性期刚发生的时候他愿意，可接下来慢慢随着时间经过，虽然对很多人来讲已经逐渐淡忘了，但对他们来讲是一直抹灭不去，所以我们更需要社工，加上专业心理人员，再加上志工，能够长期的陪伴，不然很容易他们会觉得说，事情已经过了，我也不好意思跟人家说我需要什么。好，所以这个部分是非常重要的。在第二部分是灾民会有很多的愤怒，因为这是在国办大楼里面，很多时候到底有没有人祸这个部分，因为它已经不单纯是天灾，那人祸这部分的愤怒会更强烈。所以如何协助这些灾民经过整个事物的处理协助，而且可以情绪得到适当的宣泄，甚至于获取某种程度的正义，这对他们未来复原很重要。不然他们的愤怒可能会让他们因为压抑而容易出现忧郁。再来第三个部分提醒是关于我们灾民本身生活上面所有的所需，虽然已经以单一窗口来协助，但是未来在这样的一个灾难里面，如何跨局处能够在法令上如何让他们能够很容易去做这样的一个保险理赔、减税，甚至于是清理，甚至于证件的办理等等。不然的话，连我们一般人要做这样的事情都会耗很大的心力，更何况是对灾民，他在当下他心理压力很大的时候，如何去做到这些事情？我想这些我们都可以来思考，如何务实、合理的简化这样的流程。再来第三个部分是离开这样的一个环境，其实不是他们所愿意的，所以也曾经有调查这些灾民，他们希望有部分希望原地重建再回到这里，可是即使是他们这样希望，那相关的配套措施如何做，让他们能够安心的回到这里，同时也不容易触景伤情，不然也是一个后续的创伤。我觉得这部分的配套措施都是我们需要去思考跟讨论的。那最后是这样的灾难，我们当然不希望再发生。规模虽然很大，6.6，如何用群体的力量，用社区的力量来彼此支持、彼此关心那甚至于是可以长期的来了解非直接受伤害，但是间接受伤害的民众，如何让他们也可以过得更好，不然他们是很容易被忽略的一群。那希望我们所有从灾难大大小小灾难里面所学到的经验，都可以让我们更快、更好、更有效率的来协助这些灾民彼此从创伤中可以复原，甚至于让创伤不会变成脑中磨灭无趣的记忆以及伤害，
那这是我们期待的。那最后希望天佑台湾，我相信大家都可以越来越好，只要我们彼此愿意互相帮忙。谢谢。